嗨，大家好，我是坦平树。今天是2025年1月20号。这一期咱们继续胡聊胡适、胡指、胡威，还有胡一进老师啊。今天胡适的走势感觉给这个金融消费者一个空欢喜啊。昨天我在节目里面说了任何反弹都是跑路的最佳时机跑就对了。1月20号截至收盘沪指涨0.08%，也就是它中间反弹了一下，到了3250点左右吧，就下来了。深成指呢涨了0.94%，创业板涨1.8%。这个创业板主要是受那个什么宁德时代吧，宁王带动。沪深两市合计成交1.18万亿，比上个交易日多了几百亿。这个我已经说过了这么震下去很快又要到1万亿以下。1万亿以下意味着资金面推动的这轮反弹就结束了，哪儿来的还得回哪儿去叫水落石出。盘面上看热点快速轮动，个股涨多跌少，全市场超过3600只个股上涨。从板块来看，什么 AI 硬件、铜链接、PCB 这些在领涨，实际上领涨都是2-3天多的2-3天少的恐怕就是1天，有的是一上午。前2天火的那个叫小红书概念股、抖音概念股，还有什么快手概念股，火了2天今天好像就不行了。总体上看外围市场这种利好，海外机构周末纷纷唱多胡适，然后这个人民币资产似乎得到这个海外的这个资金的青睐，这些利好胡适一概一个冲锋就结束了，表达完了。也能看出来很多人金融消费者是在拿脚投票，只要你一谈他就跑。这个明显的盘面缩量比较明显，这个板块轮动有点快。我一直不厌其烦的说目前这个胡适的基本面根本就不支持牛市，就是个反弹，就是个政策影响下的干预下的一个短期反弹如果连这个认不清楚，那你来胡适就是做贡献。这个中泰国际首席经济学家李迅雷他说每个人进入股市都以为别人是韭菜，自己是镰刀。在股票市场中收益主要来源于2个方面，股息分红与差价。但大部分个人投资者对稳定的股息分红不屑一顾，认为自己可以低买高卖赚取丰厚的差价。事实上，真正能在市场中把握住机会的不过凤毛麟角，每个人都以为自己是镰刀，别人是韭菜，说的太形象了理论上说除了国家队，除了社保基金，都应该是韭菜，因为咱们是个零和博弈市场。为什么说零和博弈我们可以看一看这个胡适它的基本面。有人统计了一下最近这5-6年亏损公司占整个上市公司的比例情况，大家就知道这个事情的严重性。2019年 A 股3832家上市公司，其中亏损公司458家，占比12%，也就是2019年的时候只有12%的公司是亏损的。2020年 A 股有4001家上市公司，其中亏损公司567家，占比约14%。2021年 A 股有4685家上市公司，其中亏损公司有690家，占比14.73%。2022年 A 股5158家上市公司，其中亏损公司1047家，占比为约20.3%。2023年 A 股有5346家上市公司，其中亏损公司有1126家，占比约21%。你看看从2019年到2023年，这个亏损公司占比是逐年升高也就是咱们胡适这些主体他们的经营情况是在恶化。一个人已经躺在 ICU， 就是说这个身体情况越来越差，这个时候指望着给他打一个什么激素，完了就带他去蹦迪酒吧，这是什么一个玩法？这是嫌他死得慢呢。2024年前3季度 A 股有5356家上市公司，其中亏损公司1248家，占比23.3%。现在很多公司已经披露了业绩快报，对吧？1300家上市公司有1030家是预亏或者是亏损加大。根据公开财报预告显示这个光伏行业有9家公司已经预报了，这9家公司亏掉360亿。如果说房地产行业比较冷，那你是不知道光伏行业那现在相当于在北极进入1月以来 A 股和 H 股上市公司陆续发布2024年业绩预告，已公布的业绩预告中再现大面积亏损，超出业内预期。截至目前已公布业绩预告的9家企业中，亏损额最大的是由光伏毛
之称的隆基绿能，预计2024年度净亏损82到88亿元，是其自2013年以来首次出现年度亏损。另一光伏巨头通威股份紧随其后，预计2024年度净亏损70到75亿，是其上市23年以来首亏。什么意思啊？也就是很多企业现在都在恶化呀，上市公司里面1/4的公司亏损。这还没完啊！1月20号，多只业绩预亏股开盘大跌，截至午盘收盘，什么振东制药跌16%啊，天威电子跌12.4%，东京电子、海南椰岛等跌停。值得注意的是，还有不少2024年明星股发生业绩预亏，就是2024年的时候是明星股啊，结果业绩报告出来的时候是预亏啊。如曾经的10倍股双成药业，预计利润总额同比下降9.6%到51%，归属上市公司股东的净利润同比下降8.3%到58%。1月18号到20号，共有446家上市公司发布略减、首亏、续亏、预减的业绩报告，其中化工行业最多有50家，其次为硬件设备、机械、医药、生物、软件服务以及电气设备，分别为39家、38家、35家、33家、30家。预计亏损金额排行前10位的是首开股份、通威股份、华夏幸福、文泰科技、中国移动、北辰实业、重庆钢铁、亚太集团、大全能源、中化国际。预计亏损金额均超20亿元。这里面有很多是房地产企业啊，你比如说这个首开股份、华夏幸福、北辰实业，那个通威股份是光伏行业，文泰科技是电子设备啊，应该是芯片相关吧。说牛市的人最好把这些业绩看一看，它不是说上市公司基本面改善向好，而是在恶化。但是不要紧啊，有专家说了，说当大家都放弃牛市思维的时候，牛市的主升浪就来了。当前到了流泪播种的时候。1月15号，这个信业证券全球首席策略分析师张一东表示啊，他说这轮的中国式牛市，牛市、中国式还有外国式，就牛市分成几种，这专家已经到了这种就是为了忽悠不停的去造词中国式的牛市，就是它很典型的特点就是大涨、大波动、大分化，震荡调整到目前，很多人已经放弃了牛市思维。如果类比1999年至2001年那轮牛市的话，那么到了1999年底，基本上市场上大多数人都已经放弃了牛市思维。现在可以说我们类似于在这个点，1999年当时从519到630也是一路逼空，之后经过了长达半年的调整，调到后面很多人完全觉得这就是熊市，哪里是牛市，完全放弃了牛市的逻辑。当大家放弃牛市的逻辑的时候，牛市的主升浪又来了。从实际的角度来说，现在无论是港股还是 A 股，在1月中旬开始都进入到流泪撒种的好时机。中国严格意义上就没有牛市，无论是99年还是2007年还是2014年，那都不叫牛市，本质上都是政策推动的一个非常短暂的闪电牛，目的就是割韭菜，结局就是广大散户伤痕累累。它不是由业绩驱动的，由基本面改善的，对吧？由你的治理完善导致的牛市，而纯粹就是个博弈式，零和博弈，然后等政策，你抓住了政策来一个快牛，等到散户反应过来的时候，你已经站在山岗，你成了山顶资本。所以很多专家在这就是胡说八道。严格意义上中国没有牛市，哪有牛市只有1年时间，还有牛市半年的。美国的牛市都是10几年，你别说美国吧，动不动说美国不好，那说越南牛市多长时间？印度咱们瞧不上它，咱们鄙视印度的牛市那也是一走就是10来年了，对吧？你自己这半年的牛市好意思说稳住股市因为现在眼看着胡市又要向3000点靠拢，因为这个久盘必跌。为什么成交量在萎缩？那就是有很多资金提前跑路了，活跃的资金不玩了，因为他知道现在很危险，随时要去3000点，久盘必跌所以这个稳住股市这个呼声又出来了。无论是监管还是专家，现在开始喊稳住股市，稳住3000点。这个证券专家刘继鹏他最近接受采访的时候又说股市不是稳住的问题，3000点谁让你稳呢？再稳就是稳到3000点以下去了，就是大力发展股市。他认为稳股市，对吧，和发展股市一字之差，大力发展和稳住股市，这里包含着多少政策变化。大家看视频股市不是稳住的问题，你稳什么呀？3000点谁让你稳呢？再稳就稳到3000点以下去了，就是大力发展股市。这里边的一字之差，大力发展和稳住股市，
这包含着多少政策的变化呀？可以把那些都停掉，既然稳住得敢停啊，就一门心思得把它做起。所以我是觉得仅提稳住股市是不够的，要大力发展股市，尊重资本，振兴股市，发挥引擎作用，带动直接融资投入到经济当中去。这部分钱是150万亿，这还不算我们的流通中的货币。严格说，这种活钱至少200万可以利用。如果能够把它引到股市里来，不要被骗，那就必须要把规范和监管同时并重，就是监管部门要把自己的精力主要放在监管上，全面监管，同时管好3个交易所的规划，我们才能够振兴和大力发展股市。现在你这叫大力发展股市吗？银行那点资金，说句心里话，现在银行大家讨论当中也是说，这些技术问题没解决啊。这2.4万亿资金到底进来多少？有人说500亿，顶多也就是1000亿、2000亿到头了。而且这里边进来之后就包含着巨大的隐患。那什么时候出？你限制啊，4000点以上才能出，没有限制。所以这些每出一个政策，今天的改革为明天留有障碍和漏洞，这样的话，我们这个日子就会越来越艰难。所以稳住股市和楼市这句话，我认为中央可以作为一个政策来提，但是我们在理解上一定是大力发展楼市股市，而且在大力发展中要敢于把不利于的先停下来。大家都定个目标，股市能不能在3个月之内涨到4000点，半年之内涨到4000点，就定这个目标。给证监会、央行、金融监管总局，你们想办法。今年6月31号以前，我们要见到4000点，怎么不可以啊？攻其这一点，不及其余。现在停下来，明天时机成熟再恢复，它也没给未来设置障碍。今天先把它攻上去。大股东减持问题，这个问题我们回过头来，我们再来解决。这个首先啊，刘继鹏老师啊，他对胡适那是发自肺腑的爱，发自肺腑的关心，他本人恐怕也炒股。但是我发现这个刘继鹏老师啊，他更多的是关心这个政策面，关心的是政策和胡适之间的关系，监管和胡适之间的关系，对吧？比如说大股东减持啊，比如说把这些做空工具全部停掉啊，比如说把胡适搞到4000点呢，大家自己多分析分析，多总结总结。对，刘继鹏对提高企业的基本面，对吧？对那些你这5000家上市公司，很多已经错了，欺诈上市的，或者现在经过实践证明，他已经不适合在资本市场待着。对这些企业怎么办？就是刘继鹏老师谈的比较少，对吧？对这些不合格的投资者、金融消费者该怎么办？对这些炒东南西北、中发白、七个葫芦娃、川大之身的这些人，他更多的是对大股东约束，对吧？你不能减持，你减持导致咱们小散户损失惨重，对吧？你不能做空，你这机构、你这游资、你这量化基金，你融创卖做空，这个导致我们损失惨重，对吧？他很少从这个就是上市主体自身，就是这些企业他怎么就上市了？完了上市之后人错了吧，不要紧，改正啊，那就让他退啊，全部退出去，把它清掉。这块聊得少。我们换种说法，如果这些问题你不解决，你就是政策把它搞到4000点，你能稳得住吗？是稳不住的，还得散户买单，对吧？还得金融消费者买单呢。我们再看这个胡锡进老师胡锡进老师最近特别操心这个 TikTok的命运，对一款他根本就没有资格用的这个应用那他付出了太多的心血。我也不知道胡锡进老师为什么这么关心美国人用这个 TikTok， 你自己都用不了，对吧？你只能玩抖音呢，抖音上面还得小心点，说不定就给你封号了，对吧？我抖音直播权限永久封禁。胡锡进老师他居然对 TikTok 特别认真投入，心系 TikTok， 美国人不能用的东西多了，那胡锡进老师怎么没有去关心呢？胡锡进说特朗普就 TikTok 了吗？他是刚发的微博但是我觉得没有，他的意思是这家公司好好的，拜登怎么能把他杀了？他得活着，等我逼降他。拜登搞不定 TikTok 是没有本事，看我的。这个是胡锡进老师前面连发了4-5个关于 TikTok 的微博评论。胡锡进老师又说他说特朗普要美方掌控 TikTok 50%的股权，但他说的很笼统，由于 TikTok 和他的母公司字节跳动的股权都很分散，未来美方占50%，
50%，面临怎么算什么叫50%的问题。另外，投票权怎么分配，公司有谁实际控制，这也是十分复杂的问题。说 TikTok 如字节跳动都需保持强大意志，迎接下一步谈判的挑战。特朗普既然恢复了 TikTok 的运营，再由他亲手杀死 TikTok， 他不仅取悦不了 TikTok 的庞大用户，反而会被作为终极凶手记住，那对他是很大的政治失算。所以宁为玉碎不为瓦全， TikTok 有这个决心才能赢得真正的谈判。这个胡锡进老师啊，我觉得他说的不太准确啊。他说这个特朗普啊，如果操作不当，对吧？最后 TikTok 如果被封禁了，那这个政治责任由特朗普来负。特朗普肯定不干，叫政治失算。就我的印象里面，特朗普这不是最后一届吗？他政治失算，他在乎啥呢？这个显然胡锡进老师多虑了，替古人担忧啊。关于 TikTok 的禁令，我们来看一看，就是马上啊，或者是以后可能成为咱们的老朋友的马斯克，看看他怎么说的。他好像发了个推吧，他说啊，我长期以来一直反对 TikTok 禁令，因为它违背了言论自由。他说尽管如此啊，目前 TikTok 在美国允许运营，而推特在某国不被允许运营的情况是不平衡的，有些事情需要改变。这个马斯克甚至说啊，他说在我看来啊， TikTok 不应该在美国被禁止，虽然 TikTok 禁止啊，对 X 平台啊，也就是推特平台有好处，某种程度上他们是竞争对手，对手被禁，那对马斯克控制了这个 X 平台不是好事吗？但是马斯克说啊，我觉得 TikTok 不应该被禁止，这样做违反言论和表达自由，这不是美国所代表的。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比较出来，就是你读了这个马斯克的这个评论呢，和胡锡进老师的评论差距怎么就那么大呢？宁为玉碎不为瓦全。 TikTok 最近这2天啊，上演了180度大转弯，对吧？先是美国国会通过的啊，这个 TikTok 不卖就禁这么一个法案，2选1。然后这个 TikTok 啊，他也很硬气上面打个引号啊，他说啊，1月19号有可能会暂停服务，就停止服务，也就是不等你禁止，我自己不跟你玩。结果啊，他停了还不到24小时吧，今天又宣布恢复，为什么呢？因为特朗普说啊，他要拯救 TikTok。在我看来啊，这个特朗普的这个叫什么总统就职仪式，还把这个 TikTok 的首席执行官叫去了，这个他送了多少钱咱不知道啊。总之，这个 TikTok 是跪倒在建国同志的脚下，在拜登手上，他把 TikTok 停掉，就是自己停的啊，自己禁，显得自己很硬气。然后在特朗普这儿双腿一跪，你随便开什么条件，我给你打开，你不就这意思吗？特朗普马上就高兴地说，我要你50%的股权。为什么 TikTok 这个时候他不禁了呢？他自己不停止服务呢？说白了，他就是配合特朗普表演。特朗普是个商人，是个表演型人格。特朗普要告诉全世界，我拯救了 TikTok， 那个拜登那个蠢货把 TikTok 给搞死了，你看我一来他就好了。这个特朗普他要把自己打造成一个救世主的这个面目出现，对吧？这个中东我一上台停火，俄乌战争我一上台停火， TikTok 我一上台它通了，大家又可以玩了，不就这意思吗？这个 TikTok 无非就是配合特朗普表演，但是啊，美国人要把你 TikTok 叫这个中方的控制权给你搞掉，这是既定方针，是不会变的。讨好特朗普也没有用。当然了，对字节跳动这样的公司啊，这个也是咎由自取，就是字节跳动它没有必要啊，叫破罐子破摔。它出售啊，它的股份恐怕是唯一选择。如果停掉 TikTok 应用，相当于它在美国的这个做的就打了水漂，对吧？付出这么多心血，花了这么多钱，投资人也不答应了，对吧？从资本角度来说，它只有出售一条路。当然了，特朗普啊，很有可能在耍一些这个小花招，所以我判断啊，这个 TikTok 主动的停止美国的这个美区的服务器啊，就是停止服务，纯粹就是配合特朗普，对吧？向特朗普交投名状，表示臣服，对吧？放字节跳动一马，求放过，就这意思啊。保护费也交了。从这个也能看出来，特朗普确实善于表演啊，善于拿捏。越是这样，我们越要小心，因为特朗普2.0这个风暴啊，恐怕是跌宕起伏啊，惊心动魄，时而风平浪静，双方春风化雨，浓情蜜意啊；时而恐怕是暴风骤雨啊，惊涛骇浪。这个恐怕就是特朗普要干的事。心脏不好的人恐怕受不了啊。今天咱们携手共进，明天说不定我们又成了头号敌人。最起码是头号竞争对手，这个对特朗普来说不是什么难事啊，他切换起来就非常丝滑，无缝衔接啊，所以大家还是要做好心理准备。好，这期节目我们就聊到这里，感谢大家收看。如果喜欢我的节目，欢迎订阅转发，也可以在下方留言评论，谢谢大家。